在台东这个地方最有名应该就是蝴蝶兰哈，像什么大武阿嬷，大武就是台东的一个产地哈，就是产区啊，大武地区嘛的阿嬷哈。那你可以看到这个有一个告示牌，跟你讲一下蝴蝶兰哈。那它上面写阿嬷，其实现在不是应该现在台湾人应该称阿婆啦哈，阿婆塔哈，它学名哈。那你可以看它树上其实有绑一些，那这个都是人工种为居多哈。那基本上这种人工种在野外应该是长在比较偏高一点点的地方，没有长到那么亮的地方哈。那么亮的地方容易被太阳，夏天的时候被太阳晒死哈。所以你看这边长得并不是非常的好。不过在路门口的那几棵啊，就长得不错哈。为什么呢？因为那边的树荫我觉得比较适合哈，跟环境有很大的关系。那说不定他们在这里可能有一些成熟的果荚飞出去，说不定有可能会有小苗慢慢的出现哈。这经过第几代以后的繁殖，说明在树顶上是有的哈。说明在树顶，因为这边有种源嘛，就是有人种，就表示有种子有可能飞出去。虽然这个都比较偏园艺种，但是在野外有可能经过了一段时间以后，会慢慢的因为淘汰的关系，它的花可能会接近比较容易开花的，比较接近原始型的状态出现哈。好 ，OK。好的，我们来看一下门口附近的蝴蝶兰哈，这个是也是种在，其实它也是种在高度大概在人的一个高度的地方哈。你可以看它根整个都攀上树上，对不对哈？攀得非常的长哈。野外的蝴蝶兰照理说应该是这样子的哈，攀在树皮之上，所以应该非常的长哈。不过这里长得比上面那边的那一区有告示牌的好很多哈。虽然我之前有看过它的花哈，现在已经开始来花了哈。温差的状况下呢，开始已经有来花的现象了哈。那当然啦，开花季还是明年的3月左右的时间，现在还来花梗，然后慢慢的长哈。你可以看它这个根已经长到整个满都是哈，非常的漂亮哈。那这种算是有点，我之前看过花，其实算是有点人工型的哈，就是看起来是圆圆的，不像我们有时候看到一些阿玛比利斯啊，或者是阿波塔，这应该算阿婆啦，它的花是比较野性的哈，没有这个是圆圆的，就是人工种啊哈。那你可以看到花梗开始出现了，这个花梗到明年开花可能还需要大概，我觉得还要到3月多左右的时间，可能就可以看到花了哈，还要蛮久的时间。不过这边的上面基本上每一棵呢都已经开始有一点点花梗出现了哈，所以如果你来这里晃晃的话，其实你可以看到花梗哦，都是花梗哈。那其实蛮有趣的，你可以看这是他们种的还蛮密的哦。说真的，理论上可以种比较宽松一些，所以你看它在野外的时候，如果你种很密的状况下，它的展开模式是不一样的。每一棵跟每一棵一样，跟我们在人工种植状况下，它会避开每棵的叶形，让它产生光合作用，这个也是蛮有趣的现象。你可以看到把一群种在一起，也会产生这个状况哈。那花梗呢，现在出来以后呢，需要成长一段时间，大概也要需要个到明年3月嘛哈，所以大概也要个3-4个月以上的时间哈。如果天气比较暖，它速度就比较快哈；天气比较冷，它就慢慢的长。特别是秋冬的时候，冬天的时候，它会减缓很多速度哈。那你可以看这边的应该都长一段时间，而且你看它有些叶子是有受伤的，非常的有趣哈。所以这个这种种植模式也很有趣。那因为以前呢，在很久以前最北的地方应该是分布到屏东这个阶段哈，就是台湾的阿婆蝴蝶兰哈，在大武的山区有哈，在往上一些也有哈，所以他们重新把它弄上树上。照理说，它在原始的状况下，应该在树上没有这么矮啊哈，因为说真的，通常我们台湾的阿嬷呢是长在树冠层里面的哈，那所以你弄这么矮的状况下呢，第一个没有水汽哈，水汽拦不到，所以它有可能会干死。如果你不浇花的话，很有可能会干死哈。那大部分都长在那个树顶的地方或树层的地方哈。你可以看到这边叶子有被咬，对不对哈？有可能是鸟咬的哈，或者是野外有很多鸟嘛，对不对哈？那城市的话就有白头翁，可是这边好像看起来白头翁比较没那么多哈。不然其实它那个根啊，或者是它叶都被咬光哈。所以呢，看品种。那所以呢，照理说，到明年如果有机会，大概3月多左右、4月多左右来这里的话，你就可以看到蝴蝶兰出现哈。好 ，OK， 所以这里是蝴蝶兰的野外的产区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野外的蝴蝶兰哈。好，感谢收看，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